OK， 兄弟们，大家好啊！这把比赛的话，是我们剑会单挑赛的一个比赛，表弟打牛家族的一个顶级三公的一个化身啊。表弟这边的话是一个魔丸寨，对面的话是一个化身。按道理来说的话，魔丸寨没有理由打不过化身吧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第三回合请牛进去秒，这不就行了吗？我对面三秒一爆，哎呦，好痛啊！爆一下，关山番是个全魔的一个属性啊，爆一下六千四，爆完之后的话，对面出顺法。顺法的话秒法系的话秒不太动，我们来看一下表弟这边清三叠，对面宝宝神不神啊？对面宝宝没有有神，再爆一下2800没有出生死诀，伤害没有这么高，我觉得表弟这边是不是要选择再出点宝宝啊？这边的话给顺法出了一把渡劫金身，有一把神佑。 OK， 对面这个时候没有爆人了，没有爆人的话那不是给表弟一个缓过来的一个时间嘛，那对面下回合肯定是要出瞬击的，兄弟们。哦，再出瞬法，没有出瞬击，我还以为对面会出那种瞬击，对吧？先瞬一下，下回合再立劈劈一下。对面出了两个瞬法，表弟出这边出了一个孩子，你看这表弟，就这他妈人都要死了，还起牛劲呢？啊？这妈对面两个瞬法，这全魔瞬法群秒一回合，2000点血，这瞬法不就全死了吗？他妈人都要死了还要起，我跟你说啊，表弟打 PK 最大的特色是什么，兄弟们？我作为表弟的头号铁粉来说的话，比赛可以输，状态必须起，没问题吧，兄弟们？这妈打化身都打不过了，还有机会啊！孩子拉自己还有一把群秒，孩子拉自己出归宿，我跟你说，出归宿啊，别秒出归宿啊，出归宿啊，隐身归宿啊，出了个一号宝宝还不隐身呢，这什么宝宝？哇，这还是个公宝宝，秒一下那没了，我操，真的比赛可以输，牛劲必须起，真的八回合打化身没打过，真的牛皮。兄弟们记得叫表弟来看我视频啊，兄弟们